一只信天翁幼鸟被突如其来的狂风掀出鸟巢，而它的母亲就站在巢边，却没有任何反应。这里是极寒的南极区域，常年零下的气温意味着一旦离开鸟巢，幼鸟很快就会被冻死。而此刻已经有不少雏鸟倒在了呼啸的寒风中。看到这一幕，很多人都会产生疑问，为什么信天翁妈妈如此冷漠，连自己的孩子都不愿帮一把？但事实却并非如此。不远处，一对信天翁夫妇正在守护着他们的雏鸟，这是他们相伴2年后迎来的唯一孩子。信天翁又被称为呆鸥，是自然界中极少数严格实行一夫一妻制的鸟类，一旦结成伴侣，往往相伴终生。它们的寿命甚至可达60年，是鸟类中的长寿者。随着雏鸟不断长大，食量也在迅速增加。在食物最匮乏的季节，信天翁夫妇有时不得不同时外出捕食，共同承担抚养后代的压力。出发前，母亲用喙轻轻触碰雏鸟，那是她离巢前最后的安抚。因为这是他们第一次把孩子独自留在巢中，从这短暂的互动中不难看出他们有多么不舍。母亲的眼神里甚至泛起了湿润的光。可就在他们离开后不久，一场猛烈的寒风席卷了整座小岛。即便已是春季，最低气温仍会降至零下40度。在这样的环境中，雏鸟只有待在巢里才能勉强存活。狂风不断增强，鸟巢被吹得剧烈摇晃，锋利的草叶抽打着幼鸟身体，绒毛被一片片撕扯下来。大量雏鸟没能撑过去，被风雪夺走生命，横七竖八地倒在巢中。当父母归巢，竭力呼唤，却再也得不到回应。而这只信天翁宝宝却异常幸运，它被狂风掀下鸟巢，反而躲过了最致命的寒风。但新的危险随即出现，冰冷而潮湿的地面会在短短几个小时内夺走它的生命。雏鸟拼命挣扎，试图站起来，翅膀早已被冻得僵硬，只能靠双脚一点点挪动。不久后，越来越多的信天翁从远方归来，他们焦急地检查自己巢穴。当母亲看到空荡荡的鸟巢时，瞬间陷入绝望，泪水在眼眶中打转，仿佛下一秒就会落下。她不知道自己的孩子其实就在巢穴的正下方。此时，雏鸟终于勉强站起身来，但因为它不在巢中，母亲根本无法确认它的身份。幼鸟不断鸣叫，拼命呼唤母亲的帮助，可巢中的母亲却始终无动于衷。雏鸟一次次用尖喙触碰母亲，试图引起她的注意，但每一次尝试都以失败告终。原来信天翁并不依靠外貌，也不依靠声音来分辨孩子，他们唯一的判断标准就是幼鸟是否待在自己的鸟巢中。只要不在巢里，哪怕离得再近，也会被当成别人的孩子。想要活下去，这只信天翁宝宝只有一个选择，靠自己爬回鸟巢。一次次跌落，又一次次爬起，它用尖利的喙勾住巢穴边缘，拼尽全力，一点点往上挪。巢中的母亲满脸疑惑，这是谁家的孩子，怎么总往我这儿靠？此时的雏鸟早已筋疲力尽，低温让它的动作越来越迟缓，但它依旧没有放弃。终于，在无数次尝试后，信天翁宝宝成功回到巢中。就在这一刻，母子之间的纽带被迅速重建。母亲立刻将它护进羽翼之下，生怕孩子再次受冻。她似乎也感到困惑，那个本以为已经失去的孩子，怎么又突然回来了？但在自然界，意外与奇迹往往只在一线之间。这样的场景在信天翁身上并不少见。或许正是这种先天性老年痴呆的生存方式，才让这个古老的物种一直延续至今。